第二个，第三个呢？你们继续让他去死。这个不是间接杀人是什么东西？亲友气愤控诉，八月十二号大五轮沙滩三人溺毙事件，根本不是意外，而是杀人。如果第一起事件发生的时候，那有相当的措施，他绝对不会下水。可是我们都到场的时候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来来，让道让道让道！案发当天，救护人员分秒必争，紧急把人送往医院。但第一起溺毙是十二号早上十一点三十八分，救生员却没有示警，不知情的游客陆续下水，导致两小时后又一人溺水，甚至到了晚上，妇女党搭橡皮艇翻覆，父亲不幸身亡，女儿则幸运捡回一命。我不懂谢市长在哭什么，是我们家属在哭啊。你在哭什么东西？你真的能念出这三个死者的名字吗？市长谢国梁在议会中数度落泪，但事发至今已经过了五天，死者亲友们想就责却没有窗口，决定对业者提告过失致死之外，也将申请国赔。我们认为他是救生员，但他号称他自己是游客。隔天我们去招魂的时候，他就是救生员了。他有点在逃避他是救生员的这个事情。在这个礼拜内也每天都在针对这件事去做一个就是讨论。市府回应已经有联系死者亲友，会尽快讨论出解决方案。其实大轮沙滩曾被评断为最不危险的戏水地区，家属不满，救生员理应知道台风过后海域产生离岸流的危险，不仅没有告知游客，溺水第一时间也没封锁示警，才会发生三人亡死的遗憾。三立新闻黄嘉恒台北金融综合报道。